开阮的心目，愿主你对我讲话，多谢你，同心祈祷，为耶稣基督圣名。阿妹。但是为你，咱活伫即个世间的吼，有做代志，咱会安尼，无一定袂如意啦吼。做代志有照咱心内期待的来咧进行。特别是咱若看到讲，伫中东吼，以色列人今仔日的以色列人。因有缘感觉家己是上帝竞选的百姓，总是因所表达出来吼，咱有当时嘛会质疑。毋是干那咱安尼看因吼，其实教会外口的人看咱嘛是安尼。有当时咱确实我都 live up to our expectation， 对咱家己的期待吼，咱安尼有小可落差。别人对咱的期待，原来是共款哦，真悬哦。上面是因为咱嘛讲咱家己是上帝的百姓啊，咱继续咧看基甸的故事吼，读到遮愈读愈困难。实在是毋知影讲要安怎对即个中间找到好消息。总是我感觉吼，即段圣经，若是要用说教的方法来看吼，是不加简单啦。就恶有恶报啊吼，善有善报。若要照所有的宗教信仰的迄种看法，是比较简单啦。因都做了歹代志啊，安尼阴谋一大堆吼，美美咧，伊甲伊夫这边的家族吼conspire 吼，做伙计谋拢来暗的就对啦吼，家己兄弟杀死了陪管伊家己的家族，施剑人嘛陪伴基甸。即马刷落咱看到讲，拢出卖啦吼，互相出卖啊。总是咱头前圣经已经甲咱讲，这是上帝要互因家己的歹吼，家己灭了家己。对咱来讲吼，我对其他的宗教信仰这真好理解吼。但是对咱来讲吼，拢安尼真难用，是因为咱定吼，咱已经惯死啊吼。讲咱所拜的这个上帝是有怜悯、有疼惜、恩典、慈悲，70个700个迄种下面，无论安怎，我就是听你啦，的迄种上帝。所以咱读到这时阵咱感觉very uncomfortable， 毋知影要怎处理。所以我感觉真趣味就是讲，其实是因为咱足惯势福音足惯势听到好消息。恩典、怜悯、疼惜 （compassion）。其实咱其实已经倒逼去了，其实恩典、怜悯、疼惜，这是 exceptions， 这是例外。其实迄个常态，迄个关键就是好报，歹报。因为咱一直浸伫恩典内面有当时咱敢若去有心歹，所以看到这个时阵咱会感觉安尼足会爽快。其实无想到讲，这才是常态这
这才是正常的。所以有当时咱无啥会当无法度处理吼，无法度适应。但是，搁一遍咱倒转来看时，咱知影讲，上帝就是互伊家己。咱若看到讲代志安尼，上帝看伊是家己的百姓，上帝家己处理。上帝互人会歹，因教因家己。当然，咱这段圣经看落到咧，我感觉阿比米勒伊有一个特区的迄个首领，就是西伯利亚。这个人物是伊的特区首长，总是伊嘛陪伴阿比米勒，阿比米伊甲佫有人起来陪伴伊，所以伊去叫阿比米勒来甲斗相共。咱刷到阿比米勒来，伊嘛陪伴伊，因为毋若拍迄个起来造反的人，刷到念事业的人嘛，拢总甲拍惨落，拍甲密密麻麻，乱七八糟嘛。咱看讲足奇怪，家己的人拍家己的人，而且你看伊是用迄种圣战（Holy War） 的迄种方法来处理事业。完全的走远，甲占落来了后，甲拍甲占落来了后，伊啥物拢不管。你看我感觉是真侪趣味物件。了后伊甲杀羊啦迄就是讲羊甲杀落去伊甲压落去啦羊压的，连静坐都无法度啊。毋若忝你看因为着要逃啥物走入去迄个巴黎的迄庙的这个庙是当初提供伊钱，伊通好互伊帮助伊做王呀，伊嘛不管啦总甲拆掉最后伊放火烧因小弟讲的话真正发生迄火真正对阿比米勒出来烧死事业啦。咱若看见安尼足混乱一直乱，一直去。咱知影这种混乱的中间迄就是无上帝的所在。其实这段圣经咱嘛看见讲第九章上帝完全无出现啊，敢若 narrator 敢若讲故事的，甲咱讲，这个代志背后是上帝的意思啦，上帝用阮这个代志发生，互人会歹啉倒转来啉到家己的心上。总是上帝本身无出现伫即个故事的中间，无上帝的所在。但因为咱所理解的无上帝所在就是第一页的定义。因伫神学顶面咱有当时也无啥爱讲这啦。哇，啥物是天堂？天堂就是有上帝的所在得到永远活伫天堂是要创啥？咱着永远通好甲上帝相合做伙。因为有当时咱讲即种物件还未得到好因的人伊感觉不要紧我着一世人就无甲上帝做伙无差。咱无迄种袂互人感觉讲我真意爱这咱讲第二是迄种无上帝所在，安尼敢嘛无要紧无啥物差。总是咱若转去看圣经伊安怎写你创世纪
开始的时阵哦，讲迄个所在一开始是安尼 formless 哦，无形体，啊，所有物件拢安尼混乱安尼哦，家做伙安尼足混乱的。敢若咱今仔读到故事读到遮，咱有感觉迄规个所在足混乱。最近看到台湾的新闻，迄嘛感觉咱台湾安尼规安尼乱糟糟安尼。我实在无法度想象，我去路边搭食一个面，就要抓家己的油嘛。我看出怪异的，你讲我安足乱的，哦，因为迄上界基本的信任吼无去，混乱，一直乱一直。真正的乱吼，你毋知咱人吼讲话吼，有当时啊会去用人会讲白菜，啊有当时啊会去用掠着讲白菜，啊毋过基本上啦吼，基本上你边仔人甲你讲的话吼，你基本上拢相信了对无？咱实在是无法度想象讲，人若甲咱讲话，每一句话你拢甲伊去晓讲。你拄仔拢来去想讲，这真正假吼？你敢袂感觉规个拢乱去？哦，规个世界全拢 gridlock， 哦，全拢点去，袂叮当。有上帝所在才有特殊啊。创世纪讲，上帝创造的时阵啊，进前迄是安尼足乱哦。啊，上帝讲要有光，就有光啊。当然，迄个光吼，我想毋是今仔日的日头啊。你有注意看哦，迄创世纪第4天才有日头啊。哦，总是伊讲头一天伊讲要有光就有光。哦，当是咧讲啥物光？光啊，上帝一来一出现。所有物件开始有特殊啊，哦，开始有特殊，有 order。但是咱爱要找的是这个，哦，咱期待要伫咧天堂，甲上帝三甲同在，永远三甲同在。总是上帝互咱做的选择啊！吼，咱会当做家己的选择，咱家己去想看讲，咱要爱安怎？在这段圣经内面，咱看到人所做的选择吼，听讲，咱人啊。互咱完全的自由，你爱要安怎选择就安怎选择。其实咱定选择的就是迄个对咱家己无讲介好的物件。咱真正毋知影讲啥物对咱是上介好的。有当时啊，咱敢若叫啥物物件白掉的，当时。我就捌去，就是病院吼，啊有人安尼一世人搏分吼，搏甲已经无法度喘气啦，啊食开一空，因为食着感啊，就拢已经烂去啊，啊食物件都用煮的，啊喘气才都爱开一空。啊，要讲话吼，无声；要讲话，都要用一个震动器吼，啊，放的，啊，发声的时阵，伊才有法度讲话声。啊，医生嘛甲讲啊，你所做的选择啦吼，啊，你即马就付出这个代价啦。啊，总是伊家己有法度选择了。
当咧病房内面，医生离开、护士离开，无人伫诶时阵吼，气氛点解遮薄？护士来较紧进来，去一个我想讲哦，咱人敢毋知影讲，这已经对家己足歹诶吼。我想伊应该毋是毋知影吼，伊应该知影。但是总是咱人有完全的自由的时阵，你家己所选的吼，是对家己无好的物件，就一直乱，一直乱。做时阵，咱人就是安尼，因为有罪性，咱毋知影讲安怎才是上介好。其实苏书记咧讲的，敢若嘛是安尼吼。讲人做咱家己眼中看做是好的，总是伫咧上帝眼中看起来，无一定是安尼啊。无论是西部的、阿美比的，还是即个教吼，即个家的，因所做的决定，因所做出来的代志，拢是因家己感觉是好的，是对的。结果因就互相走咧，事业人内底。反对背叛阿美比的，阿美比的嘛，反对背叛事业人，因家己的人一直安尼袂好势。咱人吼，就是有罪性，有人性甲罪性。因为其实咧讲到人性甲罪性，其实是共款的物件。讲到人性吼，较 neutral 吼，较 neutral。罪性就听起来就是有迄个负面的，但是其实是共款的，对不对？所有的代志吼，所有的代志，咱都爱甲人性算在内，咱才知影讲代志。咱较我都把掠条讲代志安怎发展，这甲咱信仰完全连做伙哦。咱若无甲人性算在内应该条条大路通罗马对无？逐条路拢应该当通到天堂啊！但是咱若甲人性算在内的时阵咱就知影讲我靠我家己困难修不成啊，修袂成啊。我感觉咱靠上帝稳定啊，靠耶稣基督才有可能。但是其实讲甲人性算在内，意思就是承认讲家己是有罪性的，就无完全，我有罪啊。我愈来愈感觉上界趣味是，相信上帝的人三不五时都会记咧讲要承认一点。三不五时都袂记咧讲 ，it's okay to it's okay to admit it 那承认讲家己无完全有瑕疵的、有罪性的 ，it's okay。你知影真正有当时咱爱一直互相提醒，因为毋是讲讲。牧师会当提醒别人，也是咱徛伫顶台会当提醒别人，因为阮定定嘛爱家己需要得到提醒。若毋敢承认我就会想想，
家己有可能做毋对，有可能犯罪，无完全哦，甚至有可能我还未完全接受福音哦，还未真正得到福音啊。因为还搁咧靠家己气力，还搁咧惊啊！我昨昏拄才有即种经验。咱过去一段时间吼，咱大家诚认真练歌吼。我有即边，阮这个无来，像讲无鱼的嘛好，我叫另外一个来替伊唱，找来找去找到无输。然后无输你来斗唱，参加落去我才知影讲，哦，咱的指挥吼，真会甲咱点要求真悬，总是伊互咱足侪稳定，就是一上台了吼，逐项拢好，哦。未上台以前吼，咱好好咧，咱要求，哦，本来就爱安尼啊，哦，咱对家己爱，哦，总袂当放命令啊，总是一上台了，咱尽咱的气力，安尼就好啊。总是吼，人就是人啊吼。我咧练的时阵哦，我家己感觉嘛袂歹，啊真侪人嘛甲我讲，无输你真好唱。我昨一起吼，我还未落台，我就感觉，是人啥物时阵，迄四拍，是安怎徛喺台顶才突然间无够气噻，家己袂满意啊，哦，家己袂满意。我来了，来隔壁迄龙吟，因的合唱团的有两个人来讲，牧师你很会唱歌哦，我家己安尼心虚的。忽然间我发现着讲，我的价单吼，敢若是伫我的成绩单顶头的，对无？我的价单已经对上帝遐吼的面前离开吼，变做伫我家己的 performance 顶面。你知影吼，即个物件吼，迄是一种的毒啊，你知？迄个物件吼，伫咱内面的时阵，伊会一直迄落，所以吼，规下晡就安尼不准啊！一定要有人甲讲落去吼，讲我醒就对啦。讲，What's wrong with you？ 哦，咱搁调整转来吼。但是因为有当时啊，咱就是安尼啊，因为我嘛是安尼。即种代志发生的时阵吼，有当时啊，咱嘛会感觉为着要互家己 feel better 吼，咱就爱去搭喺别人的头壳顶啊，哦，你嘛无你唱得偌好啊，哦，恁倒位嘛安偌好唱。无安尼讲哦，心内可能嘛安尼想着。若真正佫出来吼，就麻烦啦，哦，内面的人家己小等，牛条内面家己小等，哦，下面比咧较细节啦，我代志就一直乱去，无法度看。咱做伙是一体，但是因为你知影吼，我后尾发现哦，足侪代志哦，拢是敢若安尼，一念之差尔，哦，我要怎好越过来？要怎搁倒转来上帝面前求赦免？我已经超过啊，我已经骄傲啊，搁倒转来。但我倒转来安尼吼，我才有法度看见讲，咱是一体的吼。我会当为着恁来欢喜，为着龙吟合唱团
为着咱的生活对，咱是一体。伫教会内面嘛是共款啊，咱参与伫无共款的事工内面了，但是咱是一体的。即讲若另外一个小组、另外一个团体吼，因招一个人入来教会，引带一个人得到信仰，咱甲伊做伙相同齐欢喜快乐，因为咱是一体的。It's okay 吼 to have， 咱若有迄种安尼开始一直传福音吼，咱若会当甚至有迄种 friendly competition 吼，看咱安怎才会当甲事工做了搁较好。我想这拢是好代志，但是有当时啊吼，因为人性就是罪性，伊甲罪性算起来，有当时啊嘛会吃醋对，有当时啊嘛会袂爽快，会有压力啊。感觉我的 performance 无甲别人袂比的，但是因为我感觉吼，咱做伙来学习吼，要安怎一直偏调伫咱信仰的迄个 essence 吼，迄个上介重要的迄个物件。阮昨伫了后，赶落去迄个学生团体中间。有一个牧民的厝边啦，住伫楼骹，阮两个学生吼，头一遍招伊起来讲，甲阮做伙坐。阮拄好谈到遮物件吼，伊嘛感觉讲，有当时啊足困难吼，要安怎会当脱离吼？跳离开迄个，安尼感觉压力足大吼，因为足惊失败，足惊失败。就敢若故事即几个人吼，阿美比咧，对伊的背景来看吼，咱其实会当理解。因为伊是细姨所生的囡仔，或是无真正任宗归主啦，伊拢伫外口，所以伊敢若有一层阴影对无？我毋知影你感觉安怎哦？我家己感觉，我定定嘛感觉。有得到福音的时阵会较好，但是若小可袂记咧，就好倒转来，就踮遐牵拉扯。即学生讲伊感觉有压力，因为一定都要有迄个好的表现。这是别人对伊的期待，但是即个物件吼，即个物件已经走入来伊的内面啦。我昨讲的一寡物件对伊有帮助吼。我讲即种经验，我拄到足侪遍。我来这比打来吼，7、8年来到Toronto 的时阵，英语讲也袂认得哦。甲同学有中间有问题，足无助的时阵，你要甲人冤家拢。袂真袂落输去啊！因为家己讲的拢讲袂清楚，结果佫向笑讲 ，You call that English？ 你讲解敢是英语呢？我又佫着来伤。总是我学到一项物件吼，就是讲吼，我会晓对家己讲，但是即使是什么，但是无论安怎，耶稣听我。耶稣听我英语讲了哩哩啦啦，但是耶稣听我。即马佫加一个，以上嘛听我。
因为我的价值毋是伫我的 performance 顶头。总是你讲知影吼，我若袂记你即个吼，我忽然间发现着讲，我敢若嘛活伫个地狱内面啊，逐项安尼足乱，因为心情足乱，好袂起来。但是因为咱其实有做的选择，上帝互咱选择。就算讲我已经相信耶稣啊，吼，已经进入这个信仰内面，每一天咱拢有通好选择。我今仔日要活伫福音内面，还是我要活伫这个世界的价值观内面？逐工会咱选择，嘛是因为安尼吼，咱的生活的确都爱靠基督啊。若毋是靠基督吼，这要咱有法度支持。啊嘛是安尼，才有法度结果子啊，才有法度看见讲啊，虽讲伊唱了无讲介好吼，总是。It's okay. We have done our best. 已经尽咱的开来了。I am happy for you. 咱就当做伙欢喜快乐。无被运用上帝互咱的迄个自由啦，上帝互咱才会完全的自由，自由的选择。咱若看兄弟姊妹，咱看咱是一体的。其实咱一直要做的吼，就是一直扩展啦，毋是敢若教会内面的和谐。咱看外口的即个社会，咱徛起伫即个所在，无共款的人吼，无共色的皮肤，讲无共款的话，咱是一体的。一个国家甲一个国家吼，咱讲地球村啊，一直扩展，一直扩展，看规个是一体。一直爱到安尼的时阵吼，咱有无共款的意见，有当时啊嘛，无法度完全同意吼，总是犹原看对方是甲咱是一体。因为上帝本身喜欢互咱看。我相信上帝看人吼，有足侪所在一定看袂顺眼的，因为咱有罪性啊。总是伊看咱是一体的，无好气啊。若有迄种歹代吼，临到咱身上吼。那我看这个故事是家己造成的啦，但是咱随时拢会当做新的选择，搁一摆倒转来上帝面前。愿主帮助咱，祝福咱，互咱随时得到提醒，知影讲吼 ，It's never too late. It's never too late. 一个月倒转来就好啊。就当顶头搁一遍的开始，知影上帝恩典实在是教育咱人。对无上帝所在倒转来，甲上帝三角同去吼，有可能就是遮尔紧。愿主祝福咱，也继续帮助咱，互咱所得到的吼，咱来当诚做侪人的祝福，甲别人做伙分享。咱做伙同心来祈祷，听我的主办官上帝，我感谢你，因为你帮助阮，唱出阮困难，因为你的听是超过阮所想所求的。当阮家己看家己无起的时阵，上帝你犹原看重阮。上帝啊，阮若向你求讨，愿主你帮助阮，互阮
好好运用上帝咧赏赐阮的迄个自由，来争上帝你的旨意，毋是要争阮家己的旨意。阮活伫即个世间呢，阮知影上帝你对阮有一个期待，你对阮也有一个计划。愿主你帮助阮，当做伙来敲找，将上帝你为阮备办的迄个蓝图，阮赏赐阮气力，会当执行上帝你对阮的心意。多谢你，多谢你，阮搁一遍将阮的教会，将阮家己摆在主你的面前，愿主你继续为台湾同心祈祷，奉靠耶稣基督圣名。阿门。上帝，阮是属于你，阮是你的百姓，阮做伙来保佑你的生命，咱做伙起立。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